香港重视环境保护，碳中和也是香港的目标，力争在2050年实现这个目标。这是一幅面对学生的碳中和宣传画。香港很多公交车站安装了太阳能板，也是碳中和计划的一部分。这是香港的一个垃圾堆填区，已关闭20多年。香港有13个关闭堆填区，要经30年沉降才可做其他建筑用途。修复工程和日常环保检测，保障它们不会对环境造成负面影响。香港正在建设一个中医院，预计2025年启用，建设方是中国建筑。中医院占地面积4.31公顷，位置在邵逸夫先生的邵氏影城附近。香港对中医的接受度是很好的。香港是个有点历史的都市了，和所有有点历史的城市一样，香港面临的旧城改造、市区重建的任务，这是观塘区的一个重建项目和宣传。